昨天门诊来了一位7岁的小男孩，咳嗽了好几个月了，吃了很多头孢类抗生素，但没有一点效果。之前呢也做了肺 CT 和肺功能检查，结果呢也都是正常的，给孩子的妈妈急得够呛。经过了面诊确认呢，因为患的是过敏性支气管炎。过敏性支气管炎呢，主要原因是病毒和细菌的重复感染，形成了支气管的慢性特异性炎症。这种情况，支气抗生素是没有效果的，需要抗炎、抗过敏、止咳化痰的药物来进行综合治疗，像贝塔2受体兴奋剂、胃氯雷他定都可以。